今天这个求婚的活动啊，大概准备了3个多月，因为我们交往的时间其实蛮长的，其实也该给女方一个稳定的未来。因为我本身很不会跳舞，但是女主角很希望我在求婚时候，她都有明示或暗示的希望我可以跳舞给她看，所以我就找一群好伙伴帮忙，我很开心有这么完美的求婚，那也希望未来我们两个都可以顺顺利利的，然后成立一个甜蜜的家庭。And you asked me to stay over. I said I already told you. I think that you should get some rest. I knew I loved you then, but you never know. Cause I ain't playing it cool. I'm scared of letting go. I亲爱的 baby， 今天是我们在一起的第2599天，谢谢你在这一路来的陪伴，不管在我开心或难过的时候，都有你在身边。我人生在低潮的时候，也是你陪我度过的。我希望7年多来的日子，很开心可以跟你携手走过。我希望未来的日子，也有你在我身边陪我。所以亲爱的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真的很开心，就是一起走过这么多日子以来，然后希望未来这次求婚过后可以更甜蜜。真的谢谢你，谢谢，很有感动，有很开心。好，你要表扬我好不好？好，真的谢谢大家今天一起过来参与我们今天这个就是求婚的活动，真的很谢谢你们，谢谢。
们等你等好久了。你看今天天气超冷的，我们在这边等好久，你们赶快来好不好？啊，恭喜你们结婚了，快加油！我们会去你们新家玩，要布置漂亮干净啊！耶，你终于要嫁出去了。好啦，那你们就看人家出去啊。我们拿气球准备超久嘞，还帮他骗你，很辛苦哎。我们要祝吴新平觅得好郎君。祝新平呈现结婚快乐，然后早生贵子。陈宪，今天是你的生日哈，祝你生日快乐哈！啊，记得这个月啊，我们来这边呢，也可以活动。啊，谢谢你啊，对真品新品的那么的真诚啊。陈宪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先跟你说生日快乐哦。也谢谢你，不嫌弃我那个傻憨憨的女儿，以后就请你多多照顾喽。弟，妈妈祝福你一切平安，你终于长大喽。谢，也很感谢你逗妈妈逗一辈子。那希望你未来的老婆能够跟爸爸一样，这样子一路陪伴着她。OK。一定要幸福哦！陈宪，祝福你在人生的舞台上一切美满顺利。哥哥，你们要结婚了，祝福你跟新平就是可以一起携手白头到老这样子，之后永远顺利，不管是事业上还是感情上都是一样。要幸福哦！要幸福哦！姐以后还是要养我，以后还是要记得包红包给我们哦。这是新婚快乐，新婚愉快，耶！那个很高兴哦，终于把这个难产的东西给消出去了。哦，虽然有点辛苦哦，那可以看到威力很用心的在帮他那个谁，那个新平策划这一场求婚，哎，然后很用心，其实已经大概一两个月有，然后又到中正纪念堂去练跳舞，好，然后可以看到肢体非常的不协调，不过算是表现的尽善尽美了啦。好 ，OK， 那恭喜这对佳偶今天结成连理。好 ，OK， 还没结，好，快要结成连理了。好 ，OK， 我们谢谢他，来求婚成功。